后院的空间那么大，不放点东西啊，真的是对不起自己。But 它是 open area 哦，挡不到阳光、雨水、昆虫跟老鼠的哦。等下放了啊，你又怕电器啊、家具被晒或者是被淋坏，又担心东西给人家看光光，没有隐私。哎呦，安装这个 Jeep Guide Auto Blind 不就 set 得了咯？只需按一下，全部的 Jeep Guide 自动关下来，直接保护整个后院。关上后，外面就看不到里面，把里面是看得出外面的，又可以帮你通风。重点是 Jeep Guide 还可以帮你挡太阳、挡雨、挡风、挡昆虫、飞鸟，还有挡灰尘，直接给你全面的遮挡，这样你就不怕后院的家具跟电器被晒或者是被雨水淋坏，简直完美。谢谢顾客给我那么棒的评语。如果你是想要了解这个一年多用的 Jeep Guide Auto Blind， 马上 inbox 我，